那上次垃圾桶视频发完之后，有很多粉丝说需要改善一下，因为垃圾桶的盖子声音太大，可不可以在垃圾桶里面制造点声音，比如说小猫咪的声音？那这一次呢，我们不但有猫咪的声音，还有小杰瑞的声音。等一会儿如果有小姐姐过来，我们就放汤姆的声音；如果小哥哥过来，我们就放杰瑞的声音；如果是情侣或者其他情况，我们就随机播放。那么不多说，我们开始今天视频。那边是有人拍着，是不是？吓死我！这是个人。
我操！我操！喵！喵！这个脚。啊！这个垃圾吗？手就被给它破了。哦！还想跑啊？喵！不卡，别掐我！吓死我了！再注意今天穿这个人偶熊还是有点失算的，因为今天天气，我这里的天气啊还是比较热的，让我一下子感觉到了夏天。而且我们之前说的这个老鼠叫声啊，其实放了，但是效果并不好，因为这个老鼠叫声比较小，所以后面呢基本上都是猫叫声。效果呢其实可以的，只不过有时候啊在环境比较嘈杂的地方还是不行，因为声音太大，这个猫叫声不一定能听得到，所以在视频里还是配合着把这个垃圾桶的盖子啊，就是动一动，这样的话会引起别人的注意。最后的话，我直接摆烂了啊，直接就让这个熊啊在上面。那至于这个垃圾桶的玩法呢，可以后面再完善完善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野生大肥羊，一个每天被大家非常碰瓷的整蛊群 UP 主，我们下期见。大熊啊！你没得个故事，在哪看？